大家好，现在是9月8号，下午的2点10分。今天呢，我已经买好食材了。现在我在海鲜市场这边，客户呢在北三环。我们现在呢赶紧出发，准备呢去客户家。今晚上呢也是一桌海鲜大餐。客户买了有帝王蟹、龙虾、东星斑，加油，好好干。 可能南方的阳光照着北方的风，可能时光被吹走，从此无影无踪。可能故事只剩下一个难忘的人，可能在昨夜梦里仍笑的纯真。可能北京的后海许多漂泊的魂，可能成都小酒馆有群孤独的人，可能枕边有微笑才能暖意清晨，可能夜空有流星才能照影前行，可能西安城墙上有人誓言不分，可能要去到大理才算爱的认真，可能谁说要陪你牵手走完一生，可能笑着流出泪，放天在某时辰。可能柜里有一盏为你迷茫点灯，可能在湖南草原有杨柳成风景，可能再也找不到愿意相信的人，可能穿越了彷徨脚步才能坚定，可能我当山道上有人虔诚攀登，可能周庄小巷里忽然忘掉年轮，可能要多年以后才能看清曾经，可能在当时身边有双温柔眼睛，可能西安城墙上有人誓言不分，可能要去到大理才算爱的认真，可能谁说要陪你牵手走完一生，可能笑着流出泪，可能终于有一天刚好遇见爱情，可能永远在路上有人奋斗前行，可能一切的可能相信才有可能拥有过梦想，才能叫做。大家好，现在是晚上的9点半。今天晚上的家宴呢结束了，是一位阿姨啊过生日，我们做了一个海鲜大餐，感谢各位对我的支持与信任啊！这么重要的餐呢，来交给我做，加油，好好干，我们明天见。